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一旦进入秋冬季节，你是否经常有这样的感觉，就是嗓子总有痰，痰多呢还总是吐不尽，身体也特别困乏，还总想睡觉，伸出舌头一看，舌苔腻还水滑的这样一个现象。那么今天我就教给大家一个有名的方子，帮你轻松去除全身的湿痰。首先我们准备一根白萝卜，白萝卜可以提高人体免疫力。秋冬季节空气比较干燥，天气多变，更容易引起感冒等多种疾病，适量食用一些白萝卜可以起到一定的预防作用。因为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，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第二，可以降低血脂。白萝卜中含有能诱导人体产生干扰素的多种微量元素，长期服用新鲜白萝卜汁可降低血脂、软化血管、稳定血压、预防冠心病等。第三，还可以止咳化痰。白萝卜煮水能够止咳化痰，平时人们出现咳嗽、痰多等不良症状时，可以把白萝卜切成细丝以后，放入锅里煮，加入适量冰糖，煮好以后取出过滤得到的萝卜水，降温，然后直接饮用，1天中可以多饮用，可以让人们咳嗽、痰多的症状很快就减轻。第二，可以消食化积。白萝卜煮水喝能够促进人体代谢，能为人体补充丰富的消化酶，可以增加人们的食欲，也能缓解积食，促进身体内食物的消化与吸收。另外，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B 和微量元素钾与镁等营养成分，还能加快肠胃蠕动，清除人体肠胃中积存的垃圾。平时人们喝萝卜水不但能促进消化，还能清肠排毒。第五，可以保护心血管。平时把白萝卜煮水喝，对人类的心血管还有明显的保护作用。它含有一些抗氧化成分，能延缓人体血管老化，也能扩张血管，促进血液循环，能增加血液中的高密度脂蛋白的含量，可以促进血液中的胆固醇与脂肪的代谢，对人们高发的高血压、高血脂以及冠状动脉硬化都有很好的预防作用。白萝卜清洗干净去皮，把它切成小块，放一旁备用。下来再准备10克陈皮，陈皮可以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。理气的意思就是当脾胃的气机不畅通，出现胃部饱胀感的时候，陈皮可以理脾胃之气，提高脾胃运化能力，所以叫做理气健脾。另一个是燥湿化痰，就是说正常的人吃了食物以后就会变成营养物质，但是当我们吃了食物变化不彻底的时候，就变成了痰，我们叫做病理产物。这个药物我们可以把多余的痰运化开，运化得更彻底，所以陈皮总体来说是助消化、助运化的药物。陈皮用剪刀剪碎，然后放入水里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的陈皮控水捞出。接下来再准备10克百合。百合性寒，具有补肺阴以及清肺热的功效，有助于缓解阴虚肺燥引起的干咳、少痰、咽喉干燥、声音嘶哑、咳血等症状。百合味甘，入心肌和肺经，既能养心肺之阴，又能清心肺之热，还有一定的安神作用，所以治疗肺虚、肺热上引起的失眠、心悸多梦、神志恍惚。百合也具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、清心安神的作用。清洗干净的百合用水浸泡一会儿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雪梨，放入盆中，加入清水，
再加入食用盐，把雪梨的外皮给它摩擦干净。因为这个梨皮我们是不用去的，梨皮的营养价值也非常高。雪梨作为秋冬季节应季的水果，它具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雪梨很大的一个用途就是可以润肺止咳，其中的冰糖炖雪梨还是一味药膳，对于祛热咳嗽都有非常好的调理作用。尤其是秋冬季节天气比较多变干燥，应该多吃一些雪梨。雪梨富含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， 可以很好的促进肠道蠕动，促进消化和吸收。雪梨中富含钾、钙、镁、磷等微量元素，有助于补充体内的微量元素，可以维持体内的水电解质平衡。另外，雪梨中含有一定量的蛋白质以及纤维素，可以加快肠道的吸收，能够起到激素补充营养的作用。雪梨还有非常好的抗氧化功能，经常吃一些雪梨可以美容养颜，保持皮肤水润。清洗干净的雪梨给它对半切开后，我们只要用到一半就够了，把中间的梨核、梨心给去掉，再把雪梨切成小块。接下来把准备好所有的食材倒入砂锅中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先开大火煮开，小火再煮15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盖子，先把陈皮夹出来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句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把陈皮夹出来之后，然后再加入适量的冰糖和枸杞，一定要在最后面加入，否则会流失它的营养物质。然后再继续煮上2分钟左右。枸杞富含枸杞多糖，枸杞多糖是一种水溶性多糖，枸杞能够增强免疫力的功能，提高抗病能力。平时适当吃一些枸杞，还能够有效的降低高血脂和甘油三酯胆固醇的含量，具有明显的降血脂、调节血脂类代谢功能，对预防心血管疾病具有积极的作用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关火，像这样直接装入碗中，趁热饮用，效果会更加好。萝卜、雪梨、陈皮、百合汤，它具有非常好的养生保健作用，在秋冬季节可以润肺顺气，缓解口干舌燥、咳嗽、失眠等症状。尤其是夜里咳嗽痰多睡不着觉，可以多用萝卜、雪梨、百合、陈皮煮汤喝，并且可以排除体内的内热，可以温肾补肾、美容养颜，是一种非常好、非常实用的保健养生食疗方。喝起来味道特别清甜，超级好喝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一下吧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